来玩这款游戏《山海经·异事录》啊。好，后面忘了，好像叫《山海经·异事录》吧。前面是上个名称。这里是天国总部。哦，有配音呢，这游戏有没有推出过啊？多好的事。来啦，打关卡了。看起来是 AI 做的图片呢，给他钱。教训下这个不识好歹的猴子。哦，进行战斗了。哦，好厉害哟！战斗看起来可以耶，没有随便乱做啊。小蝴蝶。因为现在那个游戏名称如果是叫《山海经》叉叉叉叉叉的啊，我感觉游戏会乱做。哦，原来是误会一场。好啊，来一个蜜子啦，好可爱哟！并肩作战，妹子上阵，还是有一些音效的啊。人物有点小啊，那个场景那么大，人物应该要做大一点的。继续战斗。希望别再遇到那群讨厌的猴子了。哎，你看九青，那个妹子长得很可爱、啊。要不咱俩就别过去了。没想到他竟然还有剧情，他在铺陈剧情呢。我有没有看错？快看，有人和猴子打起来了，机会来。都是妹子哎。你才是兄弟呀！徒劳是守护之言。把他放前面吸引敌人。他是坦克啊。差点没事，终于将这。走吧。我觉得应该是要把这个章节全部打完吧。哦，召唤了。哦，哦，这个转蛋，啊，不就刚刚那一只，而且是有 life 2D 的。哎呀，这品质看起来就很可以啊。修炼的。前面应该就。来了，敌人来了。一箭上阵，解决啦！二倍速的节奏算是还可以的，升到五等了。这个章节算是结束了吧？阴阳炉升级。升级以后，学习经验啊，英雄经验，临时都会提高啊。它这是挂机收益的一种了、啊。还有快速收益。好。英雄部分可以进行升级强化。这有特权的。这每次领取的，换灵符，然后就有十连抽了。看看这四个，希望是比较不一样的，有没有金色的？哎有哎，金色的，啊又是一样的啊。哇，那有线有什么啊？开服公告。哎，这里有兑换码、啊。持续更新哦 ,SH666。来试一下。SH666。持续更新，来啊，我直接给你更新了 ,777 有没有啊？没有 ,888 嘞。啊，也没有。啊，看最后一个 ,VIP666。
没有，好了，这只能等它更新了。哎 翻车，真的是翻车哎！扫除，朱雀，哦，这面朝正哦，演示。今天还有圣斗士星矢啊，不想玩圣斗士星矢的话，那这款好像是可以玩一下的啊。OK 吧？那我可以身心的部分，神魔兴起与连接英雄同步，英雄数量不足，什么意思啊？我刚刚不是有拿到一张还不够，是等级不够吧？该不要又要升到几等才能升星吧？嘿，又多了一位角色。哦，这你看这战斗速度，而且还可以切出位，那做得还不错啊。哦，这个体验可以给个80，没问题啊，哦，是不是？那战斗可以切出，又可以跳过。刚刚好像有看到跳过战斗啊，来试一下。出战，啊靠背啊，啊手厨啊，手厨30几，或者是30几才能跳过，但是没差啊，你就切出就好了啊，然后你就可以做自己的事情了啊。啊，升级啊，装备一件，那个妹子也不知道是谁啊，突然就出现了，邮件，他给什么？珍珠。给的好像不怎么样啊，普普通通。福利的话，真的是挺普通的，甚至说是有点少啊。阴阳卤、特惠礼包、厨师排行哦，限购商铺、福利、特权，这边是 VIP 的，然后这个。巨灵天书一次购买终身享受340元，哦，这340而已，是终身的，还可以啦。还有这个，哦，合起来就500了，诶，这两个啊，灵符翻倍，灵符就是可以让你抽角色的，哦，它可以翻倍。虽然它没有什么月卡，但是刚刚那两个也算是双卡的一种啊，合起来500。好，这边都看过了。最好什么地方啊？部落是什么？工会吗？行脚商人，这都没有了。助战呢？排行，这些都不能点呢。是还没解锁还是当掉了？哦，要30几啦。那，啊，所以你现在就只能一直推关而已啊。对不对？整体表现还算是不差的哦，各方面都有做到啊，有 Life 2D，有音效，战斗可以切出，又可以跳过战斗，只要你恪守住的话，体验就很不错了。本次影片到这里吧，大家拜。